常打鼾的人恐是颈动脉硬化。医师警告，脑缺血几率暴增4倍。KRTVTB。重度打鼾的人请注意。医师从一名健康很好的45岁女性身上发现，睡觉会打鼾造成她有颈动脉内中膜增厚、粥状硬化。打鼾很严重的人，颈动脉硬化风险比常人高出10倍以上，不得不留意。想要改善问题，请一定要多多听下面这个医师的建议。医师解释，这名45岁的女性平常体检都没有问题，也没有糖尿病、高血压，只是睡觉会打鼾。结果进一步检查后发现，确诊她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暂时性脑缺血，脑血管问题是一般人的4倍。神经内科医师林冠宏说，睡眠有缺氧状况会引发高血压的情形，这也是我们跟睡眠另外一个有关的重要的议题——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么鼾声跟颈动脉硬化到底有什么直接关系呢？医师也给了解答，因为中高频的鼾声来自扁桃腺体侧咽壁、舌根及头部的阻塞，所以当这些部位阻塞时，局部缺氧时，鼾声产生的能量振动就会造成动脉内皮受伤。还会增加胆固醇附着管壁的机会。加上现在又是冬天的时候，心血管、脑血管的问题会更容易出现，所以请大家一定要更小心。医师提醒大家，在睡觉时记得要做好保暖，出门也要先戴上围巾，确保颈部有保暖。尽量不要直接与冷风接触，不然颈椎内的脊髓、血管、神经都会受到影响，让风险倍增啊！来源：网络资料。